好，那么有朋友让我聊一下张翰咸猪手这个事情啊，那这个事情我不想谈，没什么营养。倒是张翰最近的这一部东八区的先生们这个大烂片啊，连人民网都忍不住下来要批评几句了，是吧？那这个事情倒是还真引起我的这个注意了。我呢昨天也是去看了几集，那这个呢还真是名不虚传的烂。我一开头看到那个杜淳啊、张翰这帮主演们聚在一起说的那个台词啊，就是一股掩盖不住的烂剧气质嘛，是吧？一个说跟随这个时代一起进步，还有一个说来吧，一起承受岁月之苦。哎呀妈呀，我说你见过这么一帮正常，私底下见过这么一帮正常大学生聚一起的时候这么讲话吗？我心说这不是神经病吗？对不对？你这一段把我给看乐了，是吧？我就对这个剧呢吐槽了几句啊，我说这个编剧到底上没上过大学啊，怎么讲出这么一些脱离现实的这个话呢？然后我老婆在旁边告诉我啊，她说这个剧的编剧就是张翰。哈、哦，我说编剧是张翰，那这倒也难怪了，外行嘛，是吧？外行进来干这个内行的事情的话，那确实大概率是要失败的，这个倒也能理解，对不对？你像王宝强这个演技那么了得的，自己拿个当个导演是吧，也整出了个烂片，对不对？还拿了个金扫帚奖，这个是很正常的事情。你像贾玲跟徐峥这样的呢，反倒是很少见的小概率事件了，是不是啊？那张翰，你说实在的，你再有能耐，你毕竟比不上贾玲跟徐峥二位吧？是吧？你其实你要论演技的话，那跟个王宝强根本都不是一个层次的，差着好几个层次呢，对不对？王宝强跨行都不行，为什么你就能行啊？所以这么想想就知道了，对吧？张翰呢，咱实事求是讲，在小鲜肉这个群体里面啊，他的这个演技是不算最差的啊。因为第一个，这个人私底下的这个人格魅力呢，我看他有的时候上综艺的时候啊，哎，人还挺有个性，脑子也还蛮活，是吧？跟那个脑袋空空的那种徒有其表的这个小鲜肉呢，还不太一样。第二个呢，张翰这个表演天赋呢，再怎么不行的话，毕竟人家也是正经中央戏剧戏剧学院这个本科毕业的，受过训练的，对。除了说你去看他讲一些台词吧，也确实100分满分的话呢，你有的时候给他打个50几分，是吧？个别片段打个60及格都没有问题啊。李易峰其实也属于这种级别的，你不是说一点演技没有，有点演技的，是吧？有些地方导演调教的好一点，自己也用功一些的话呢，能够到达那个及格线水平的。啊，当然不管怎么说啊，张翰也好，李易峰也好，这个级别的演员呢，你再怎么比那些不会演戏的小鲜肉强的话，整体演技还是不行吗？哎，除了他们自己的这个粉丝会买账之外，你说其他人对他们的这个演技谁会感冒啊？是吧？啊，所以说这里的道理就很明显了，就你一个演员哈，不管你是要跨行去当编剧的，还是跨行去当导演的，你会演戏都不一定能够跨行成功的。但如果说你连戏都没有演好，没整明白的话，还处在稀里糊涂当中的话，那你可以想象呢，是吧？跨行一定不会成功啊，能力就这么一些，你还能怎么着啊，是吧？所以说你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人民网评的呢，评张翰呢，既对也不对。对的呢是说出了事实，哎，说张翰你这个剧这个俗套，是吧？脱离现实啊，这个是对的啊。但错的呢，你去质疑他的这个诚意，哎，你这怎么这么没诚意啊？他这个诚意有什么好质疑的？人家就这个条件，就这个水平，目前能整出这个已经是他努力的结果了，你还要啥自行车啊？对不对？你这个事情其实你这样说的话，我倒是觉得有一个比张翰更值得说的对象啊，就是这帮推动这个项目这个剧上线的那帮投资人，那个利益相关方吗？这些电视台吗？这些网络媒体吗？你们在看到这个剧本这个项目的时候，怎么就一路绿灯让他最后走到最后了呢？啊，怎么就一路大张旗鼓的为这个剧保驾护航了呢？我不认为啊，就你们这帮人是看不出这个剧的问题的。但是为什么明明知道这个剧有问题的，这么多的问题的，你还让他上了呢？是你们内心只想取悦粉丝，赚粉丝的这个利益呢？还是说这种事情你们已经做习惯了，导致麻木不仁了呢？不管是哪种情况，这样都不好啊。这里面的这个道理，我在之前讲李易峰那期视频的时候就说过了，你们老这么干的话，只会带坏影视圈的这个风气啊，整体的这个质量会一日不如一日的。大陆电视剧老实讲已经烂到现在这么一个水准了，你们这一个个手握资源的大老爷们儿，是吧？能不能长点心啊？我们也不是说不让你们挣钱，但是为什么一定要挣烂钱呢？你像正午阳光那样既出精品又把钱给挣了，走这样一条可持续发展的高质量发展的这个道路，难道不香吗？是吧？啊，那不知道大家对张翰跟他最近的这个有争议的电视剧有什么样的这个看法啊？欢迎大家点赞关注写评论，我是大白，下期白话天下再聊。